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1月15，以赛亞書12章20安尼讲：看，上帝是我的拯救，我靠伊，拢袂惊吓。上主是我的气力，我的诗歌，伊一直是我的拯救。撒个来祈祷，做完拯救的天父，愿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所行奇妙可畏的上帝。主啊，你是慈悲怜悯的天父。主啊，你的圣洁无人通比。主啊，你的公义遍满全地。主啊，我们将你应得的荣耀归乎你，也要用圣洁的砖塔来敬拜你。愿你的名伫全地受高举。主啊，世间人对有钱有势的人会得到帮助，总是因往往无得到帮助，颠倒受人的看轻。主啊，我们专一的心来倚靠你，因为你是阮的拯救。阮倚靠你，就拢袂惊吓。你是阮的气力，阮的诗歌，你永是阮的拯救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